啊！太鸡巴搞笑了啊！我服了。我看看是真臭假臭。那能是真臭吗？真臭的话，我自己先受不了。我有的时候也是有洁癖的。怎么说呢？我好像真有点强迫症。那个医生说的对，带点强迫症。那我天天晚上洗澡算什么？待会儿吃药了该。待会儿记得提醒我吃药。昨天就忘吃药了。哎，不对，昨天吃了吗？昨天好像吃了，吃了吗？忘了。哎呀，怎么掉了？哎呀，平板大了，果然不好定位。平板大点还不好啊？哎大爷，哎呀，哪一天能见面，我真的想把这平板给你来玩玩，让你看什么叫大。收了。啊，再也不想打第二次了。虽然后面没有用邪道手法，不想打了。